工业大摸底，越摸越没底。我就说我爱发明停播不是没有原因的，你永远都想不到下一个被摸出来的是什么离谱的东西。比如这个只因想去大西洋钓鱼，就被手搓出来的废铁潜水艇，不光能水下航行，还可以硬扛数个壮汉不倒。下一个更是强的离谱，大爷只因不满当时我国没有2栖越野车，一怒之下自研出了水陆猫车，上过乱石堆，下越钱塘江，强度离谱，战绩可查，事后更是被摸走收编。本以为征服山海就是极限了，没想到天空也在目标行列。知识是自学的，机翼是木质的，跑道是没有的。就这么一个看起来不靠谱的飞机，竟表演上旱地拔葱，原地起飞。